我笠翻佢，反面啊！哟呼！Hello， 大家好，我现在在东京羽田机场啊，准备回国了啊。这几天因为东京改装展的关系呢，在东京这边待了好几天，不仅仅是看改装展啊，而且也看了很多的地下改装车聚会，也跑了一下首都高，好玩之余又紧张又刺激啊，所以是非常非常充实的几天。那具体我干了些什么，大家跟着镜头来回看一下吧。这关你咩事啊？咩？咁又关你事？咩啊？我波子车主，我水平对峙车主嚟噶嘛？你啲波子唔改，我自己啲水平对峙改，同我关系近过你喎。好似关你事多啲喎，梗系啦。嗱，我但系而家你要发言似中井启啦。我笠翻佢反面啊。好 ，OK。市中心最贵嘅地方，咩死人黄标改装车？咪咯。中井启这个男样呢，就是天天就叨叨叨叨叨叨来叨去，就叨完这些车，今天就全都摆在这里了。I'm coming in. Coming in. Yeah.其实讲真，我自己是不太欣赏的来这种就是要破坏原厂要把后翼子板切掉的这种改装啊，因为这样子你会就是破坏掉这部车的完整性。但是呢，管他呢，他妈的切的又不是我的车，我负责看嘛，负责看呢当然喜欢看呢，是不是？看，赶紧看，来看。这个 RWB 大家觉得它是一个改装品牌，对不对？但是呢，每一台 RWB 的车，你可以根据自己的定制的东西不一样，你的宽度啊，你是上铆钉还是上完整呢？你的前唇是长什么样子？是一条唇还是说一条扰流板呢？然后你的尾翼是高的还是压尾的？两层的还是三层的？就像你去汉堡王啊，去配汉堡一样，可能15个人配出来的汉堡包都是不一样的。现场是没有任何两台的 RWB 的保时捷是一样的。不需要技巧，不需要对比，三要素，车靓车靓车靓，就是 RWB 的包围，它已经完完全全是高过于它本身的那个价格了，它的那个溢价是非常非常高的，就一套包围几百万，中井启亲自过来装啊，一个 double 啊，就400万一个售价，哇！但是你就这么理解它吧，它就是一个艺术品。艺术品这个东西，只要你认这个艺术家，那么他的作品就是无价的。你不会用所谓的，喂，哇，你这个用的是什么墨，用的是什么纸，用的是什么笔啊？算下来多少钱？我这幅画就值这个价钱？不是的，艺术品的溢价就是在艺术家的这个脑子里面，在他的手上面。所以 RWB 确实做到这点，而且你看，这里就是他们最虔诚的这个艺术的追随者。所以今天走马看花一下也都挺好的，但是呢，我不能在这里看太久，因为看太久我怕我会审美疲劳。因为接下来除了这个头盘之外，还有一个大餐啊，就东京改装展，我们还要把我的精力、我的体力留给东京改装展，好吧？所以这里水果阿布看完就走了，拜拜。老一样了。哇，你现在如果有一个人往我的大腿上面扎五刀，虽然我的腿会流血不止，但是我相信我是没有痛觉的，因为我现在腿已经走麻了。改装展今天逛了一整天，应该是50000步起的了。不过今天的充实的行程还只是过了一半都不到，因为接下来我们还会有非常丰富的夜生活，走着瞧。那小朋友第一次来日本呢，就带你来朝圣一下这里啦，大黑 PA。 但是刚刚看到他好像说关闭了，关闭的意思就是你可以进，但是马上就得出去，因为所有的车位都没有了，然后交警会指挥啊。哇，这车真的多到
哟呵，很不错哦，哇，好多人啊，开心开心，哟呵，今次收获了吧，大佬们，哟呵，好久没看到这么热闹的大黑 PA 啦。哈哈哈哈哈！来大黑趴呢？要如果开的车是比较挫呢，一眼就被人家觉得你就是来这里做观众的。但是我们这部车是在租车行里面能够租得到的最威的车了，至少我膝盖有鼻孔，对不对？一看就知道能打了。放在这里，你看旁边是个 S2000，一点都不试射的，一点都不试射 ，Power Box， 水平对置就是最好的。哦。哦，哎，你即系未女咧，就真系一见到一条女咧就一次，哇，早期款啊，块镜喺呢度啊，呢个应该 Austin Mini 嚟噶啦，不过件玻璃裂咗，它的玻璃裂了，当场就裂开了，哇，它的镀铬件都好精神哦，啊，好，别的赶紧。因为我们来晚了，9点钟这里就要清封场了，所以现在很多车都陆陆续续开始走了，所以赶紧再来挖宝一下。慢移动してください。車移動してください。好赞啊，好像我们正在做非法的事情一样啊，这才像 underground 吗？陆陆续续的车都走了，都走了哈，等于是改装展现场的时候，看在这里就知道这里有什么车了。曾老师，喂，我去，你怎么在这里搞到这个车的？我用过来了，从中国。牛逼！哇，你怎么也这个尾翼浮夸，这个宽体浮夸，这个扩散器浮夸。汪汪汪！两一 J 定两 J 啊？啊，即系呢部车好符合我对飞机嘅印象，就是远看夸啦啦，近看就在掉渣渣那种感觉啊。暴走族的中文应该叫死靓仔，差不多啊，走走。看到大黑趴有警车呢，就知道大事不妙了，就意味着这里的车太多，那太多警察呢就会将这个停车场关闭掉，就把所有的车都驱散开，不要在这里闹事了，就怕出什么事。因为以前大黑趴这个地方呢，就是那些地下飙车党的一个集散地，因为这里那边连着的是应该是湾岸高速，那边又可以回到东京跑首都高，所以大家就喜欢在这里做一个落脚点了、啊、再加上它环境好，又有便利店的厕所，各方面的设施都很好，所以就变成了一个这样子的场所哈、啊，特别的方便。但是大家不要以为说啊，就日本就玩车的乌托邦，警察完全不管的，你们随便怎么玩都行，不是的，其实跟国内一样，一旦你聚众的人太多，警察觉得有可能会发生一些混乱的情况，其实也是会这样驱赶的，但是有个区别就是他不会轻易开罚单，只是说将你们驱散掉就好了啊。移动してください。走啊走啊，叫我哋移车。我哋而家去边啊？我哋先去个地方聚个脚先，而家按道理应该往市区秋叶原方向行住先。
我们现在转场转到另一个地方，只要你的车够多，人心够齐，在哪儿不是车聚，对不对？哇，这部飞机好好看啊，这是我第一次觉得一套 Anki 的 RPF1 这个大尺寸是好看的，就是它这样子盖边啊，然后这个车就是 low 得很低，你看，哇，低到，哇，低到自己显高啊，而且它这个配色就很棒啊，下面这个香槟金配上面的这个奶白，好有 feel。虽然这部车改的一定没有说特别特别的贵，但是还是那句话，便宜要便宜完，贵要贵完了，大佬，便宜只要你有品，也可以把车改得很好看的吗？哇，拉力花，拉力花龙神啊！哇，自己先。那等一下，楼下先等等我。咱们四楼接过呗。四楼。哇，原来识噶。都话咯，平时唔见面嚟到呢度，个个都搭揽头揽颈噶啦，正唔正？正唔正？很用心啊！车主叫浩桥，然后来日本就是读那些什么自动车大学，读完之后买了这个车，这个车买回来是废铁一堆，然后修到现在这样子，修到他自学成才，现在开了一家店了，金牌小轿车。北京出租小汽车，唯一一部睇到之后毫内心毫无波澜嘅车，平平无奇啊！呢啲车见得多啊，见得多啊！开爆闪灯，又改拎啊！嗰个宽体装紧车顶，改得唔系几好。我们又见证了第二场地下车去上边了，好像我们是瘟神一样，去到哪里就哪里上边。OK， 哎，我也很无奈，没办法，就这样啊。好，知道你们看的不过过瘾的，因为我还有下一集。下一集呢，我会开着车夜跑首都高，而且也会去参观一场在区政府地下停车场举办的地下车聚。所以有兴趣的朋友记得关注起来，我们下期见。